阅读单元六，说明顺序，目的在于协助家长培训子女掌握篇章的说明顺序的手法，来到阅读篇章，藉此提高他们的阅读理解的能力。大家都知道，作者在写作的时候总是有意或无意地是留下了一些线索，去帮助读者去阅读理解他那篇文章的。我们以说明性的文章为例，作者一定会将他那个说明的顺序通过文章将这个线索告诉我们读者听。只要我们读者能够掌握他那个说明的顺序，这样我们阅读起这篇文章的时候就会无往而不利了。本单元20篇的文章都是运用了这个说明的顺序来到去编写的。我现在举一篇文章为例，向各位介绍一下。这篇文章就叫做在网上预约借书服务的步骤。在这篇文章里面，作者就这样说，如何在网上办理预约图书借书这个手续呢？这样他说是要经历过四个步骤的。首先呢，你要登上这个图书馆的网站，去检查一下有没有你要借的指定的图书。虽然间图书馆的藏书是很多的，但是是否有你要借的图书呢？那你要检查一下了。然后你要在网上设定你的取书的地点，同埋你设定是有效的预借图书的日期。好了，做了这两种的手续之后，跟着你就要输入你的图书证的号码和你的密码。假如你能够办妥所有的预借图书手续之后，而图书馆又确认你这种的借书了，你应跟着图书馆就会在网上通知你什么时间去什么地点，就可以拿到你要借的图书了。其实这个作者就是通过这个的说明的顺序，就是说先登入网站检查，跟着呢你要自己设定你取书的地点，然后你要输入你的图书证号码和密码，最后图书馆就会通知你何时何地可以拿到你的图书。我们能够掌握了这个的作者的说明的顺序来到阅读这篇文章，这样读起上来的时候就会容易很多了。因此呢，我们希望我们的家长指导你的子女阅读这篇文章的时候呢，可以用一支红笔圈出一些重要的线索，然后拿着这几个重要的线索引导你的子女去理解这篇文章，然后再回答有关的问题，这样阅读起来就会无往而不利了。当你认为你的子女已经是掌握了这种的阅读的策略之后呢，我们可以展开我们的学习的延伸活动和评估活动了。应该怎么做呢？大家可以看一看我们的阅读单元总介绍这个录像带，你就知道应该怎么做了。